真的是胖啊，都要转不过身来了。这个是这群快被小孩子玩死的那只白头鹎，上去站着，还不愿意上去，再胖点都要飞不起来了。现在要给它减肥了，只有快晚上的时候会喂一餐虫。之前是1天4、5餐，现在是1天1餐了。都还没吞下去了，还要吃。都快吃的吐出来了，吞不下去还要吞，还起势。要吃是吧？吐出来的再给它塞回去。没起势了，应该是饱了吧。感觉它1天可以吃跟它体重差不多重的东西了，胃口真的是好。